我觉得威武的中野就玩的是特别好的吧，然后进攻什么找机会能力都特别强，然后我觉得我要跟虎哥就多注意一点吧，然后多喊一下队友。虽然一直在连胜吧队伍，但是感觉还是就是总是会出现一点问题的，要一点一点去解决吧。我们队里的话基本上就是大家就是如果当时有想法的话就谁想到谁就说出来嘛，然后我们就当我们会当下判断，然后就决定听谁的，但我们基本上都是声音大的人就听声音大的。哦，打安居的话就是其实我觉得现在的话这个游戏基本还是看下路跟打野的联动吧，然后我觉得的话就是看我能不能前期逮一下史泽明吧，因为他也喜欢也来也去逮我嘛。两集金克斯都开推了呀，这个第二波兵线交替的时候。是的。哎，又过了，这波过了泽利，皮卡选择去挡一个 W。啊，大家打一波大血量。对，因为皮卡带的是一个冰川，因为卡卡直接先推这个草的。二级的泰坦，但是这波卡卡也不敢动小迷，这波一个勾住，这边带给一个恐惧加点燃。帮忙破个河蟹的盾，卡卡还想来一波中路，直接闪现给 QW 啊、哎给 EW， 哎呦直接一血，这没办法，没直接来到上路，但是人马直接就是找刀妹，刀妹这波有六级的，想一打二还是有点困难吧。但是后面叫 Rookie 来一个取经折月，这边想要杀，想要换这边的小威，而且 Rookie 一个弹射直接把这边小威给弹死了，而且打了一个相位猛冲过来，想要黏住阿兵，阿兵直接隔墙一个耳技能的后坐力弹掉墙外面，看这个 Q 了。一个，而且这两兄弟确实伤害不够。这个E，对，而且 Reach 这个巨魄之舞，其实主要是这个大到两个了，减速第一下，嗯，然后把法术弹射弹死了，然后 Reach 这边凯旋回一口交闪，一勾，勾到了皮卡六级想打一套，直接给点燃。皮卡的是没有余震，很脆的。啊，确实得交闪，而且皮卡的，是的。哎，这边被逮到了！哎，这个位置 Q 啊，但闪现躲开了一发仇杀。水银鞋立大功，立大功。在上路 Rich 被逮到，但是可以 Q 兵走，无所谓的。哎，白神要打，当着威的面就上了吗？哇，回神再 Q 两个兵走，好潇洒的 Rich！ 太嚣张了，主要。哇，小威沉下啊！哎 ，Rookie 这个位置，哎。弄到了，终于弄到了，他终于是弄到了，在这个位置，是的，5800的一个经济，下路有三层，来看一下，这波想贪眼了，想拆这个眼，而且是急的回中路去，打得太不紧，要小心这个刀妹吧，就南枪遇到刀妹这波还是，哎，这边冲上直接过来，管都不管，直接打补硬吃，把这个塔打掉，先锋之刃交闪过来，一技能拉开，但是小五这边一技能虽然拉掉一个一技能，还是完成了单杀。哦，又吸了一口，哎 ，A 不过嘛，最后反身利用加速增加了攻击力，只能靠着人马过来一起抓。对，就是刀妹这一波看一下，十一级了，哎，刚好升十一了呀。对，而且小五把。这个恐惧用掉了之后闪现 Q 上来拉 E， 但是两段 E 穿上来硬 A， 然后破败吸一口硬 A 死，凯旋回一口，而且还骗掉了人马的一个疾跑，我直接 Q 啊清线摸上来给红尘打一脚踢出去，还有一个闪现的，但是闪现躲 Q 这一波都放在一起，很可能被刀妹大的，刀妹已经开始绕了，开始绕，哎，绕的一个位置还可以，12级这边看一下，开了要被秒掉盲僧，卡卡死了，龙叶用红色王拿下，旁边的话看一下 Rich 一个人要面对三个人，一个先锋剑穿出来，穿了两个，把 Gala 这边的一个闪现先打出来，这边一个太阳耀斑打出了计划之后 Rookie 跟上 Double Q 拿下，小灭现在人群之中，这波 Rich。在后方的一个辗转腾挪，而且后面还有一个、哦、背过去，一个平 A 减速留下了阿兵，但是还蛮肉的，这边 J
这个泽师傅刮了半天，最后 PP Guard 一指留下了这个阿兵。我感觉他第一时间就能直接把金克斯单杀了。来看一下，他吃了一个烟雾弹，他的E还命中了阿兵。是这一波其实小明勾的真的很好，正面开的挺好，直接就是五打四。但是这边因为要看着这个女刀来了，晕住位移一下 Q R 两个，然后双 Q 攒出来，然后巨托之舞挡下伤害，然后最后是一个金身。这个秒表立功了，感觉这波这波 Rich 无敌，真要拖着打的话，只能够嘎啦闪现躲掉这发哦，这个女刀的大招呀！哇，然后 Fotic 这也是个非常刁钻的角度，直接顺着这一道蜿蜒的墙壁就滑到了阿斌的脸上。这个地图只能是说我尽可能的逼你过来做视野，逮你做视野的人，对，逮你做事失误吧。哎，这边小明进套了，哎，勾墙勾走，滑墙过来，耳机能命中，小明要倒了 ，Rich 直接穿过来收掉这颗人头，黑的还有三个睁眼，这波要看一下谁去探知第一个草，第一个草是有两个人的。这只能小威去了呀，辅助倒了，但是小威也瞬间掉了半血，一个耳机能过来看一下视野。那四千多五千多打的其实还不错，一个恐惧恐惧到了 PP Guard， PP Guard 这边的死血有可能会把仇杀带进来吗？阿兵这边过来，而小威也在正上方2600的血，他选择不让拼这边的惩戒，但 Rookie 的位置很差，被一方暴击给带走了。这边的金克斯开始跑起来，卡塔交闪走，而后面的话小明，哎，这边画面一转看一下卡塔这个位置，一脚解围有大招的，是的，来看一下刀妹能不能成功进场的。而且 P Guard 是也有大招，一勾勾到女坦，女坦这边有金身回身给了个圣水炸弹，先炸这边的卡塔，被神父直接穿的相当不错。 Rich 开了一个巨魔之舞，这边 P Guard 已经倒了，后面的话 Fotic 开始火力全开，这么弱呀，这个刀妹，这个 Fotic 穿到了后排，直接跟这边的 Rich 三个人打五个，我都几乎看不起他们在哪。来看一下 Rich 这波真的很肉，今天是第一套控制吃完很多技能，然后这个刀妹直接闪现 Q 进场，你看他还吃了大龙伤害的，是，然后再 Q 就杀小威，他还在吸血，然后 W 巨魔之舞回一口，他一直吃着嘎啦伤害没 A 死他，然后凯旋蹲蹲蹲回，疯狂回，要是能早点把还好秒人，对，正面是个肉钻瑞兹，他伤害不够，伤害真不够。哎，这个勾子很好呀，骗出一个秒表，但这波有进化没闪现一定要死了。哎呦，这个夹子两个人帮忙吃掉两个夹子，但还剩一个夹子，包迪哥倒地， Rookie 被留了下来，穷杀命中，这边恐惧的一个卡萨回去，但是这两兄弟都好肉，卡萨还有一个血手老送走了，卡萨卖了，又是一致命的勾，但是后面没人跟一高 W， 瑞兹有车的想去动瑞兹吗？应该是有点远，硬跟确实是不好跟。小明再一勾勾过来，没有闪现，隔墙一个 W 命中了，减速给车一勾勾断车，老宋这一波可能要被留住了。那打了一个末日寒冬的盾出来，回首想打，但是嘎啦伤害很高，直接太关键了，阴险的穿兵 Q， 怎么勾到的？来看一下，真的是一个穿兵，喂、哎。哇，这判定到，然后夹子这一波你看卡萨跟 PP Guard 上来帮忙踩了夹子，三个夹子踩满了，踩了两个、还有最后一个被 Fotic 踩到了。其实这波 B5 也很细了，第一时间过来帮忙踩夹子，但是人不够，然后 B5 这中野也是真的好肉，一个闪现又留下了一个女坦，是的，主要这波 Rookie 确实也没有想到对面这么胆子这么大，一直在追，哎，而且、这个 W 又中了，对，就这个减速，然后一个勾子勾断车 ，PP Guard 选择卖了，有点准呀。哎，开包了，这波想开，卡萨绕了一个后，被这个位置被眼看到了。但女坦在这个位置其实挺危险的，没有闪现的皮卡要没有金身，仇杀命中，而且还击杀掉身体炸弹，给到这边的一个 Rich 反手一脚踢回来了，怎么踢回来了？嘎啦呀，嘎啦死了，卡萨这一脚立了大功啊！对于 V 五来说，三杀的泽利有机会拿五杀了吗？要让人头，要让人头了！这边交闪，小五破墙，哦呀，箭射 F 六 ，Penta Q 的泽利，卡萨。卡萨在人群之中直接把他踢回来了，但其实哲利也没有反应过来，突然就来了一个金克斯，那结束了呀，结束了。浩轩这一脚为 Fotic 带来了一个五杀，也为 V5 带来了一场二比零的胜利，这是 V5 开赛来第一场二比零，是的，没有想到打的是 RNG， 今天确实打得很好呀 V5， 我觉得都状态拉满了。那我们恭喜 V5 二比零带走了 RNG。
过去了。哎，他要先冲，要先走，要先走。等一下，等一下，我看不了，看不了。说说，我说说，差不多了，说说。所以就中兵线过去，兵线过去之后，来吧，来吧。等对面过来，等对面过来，慢点。雷军，你看 T， 你看 T， 看 T 边这边，来。我忘记段怎么说，一波了。这边这边。我们去哪？来，一段。一波 ，A 塔。一波了。戴森。看一下。哎呀，开我了。人马，能看人马吗？能回来吗？你。我先开。人马。干了！干了！没闪。南山。一波。下路。下路。上。一过去。好的，欢迎来到我们的赛后采访环节。恭喜深圳威武赢下了今天的比赛。现在来到我们赛后采访的是 Rookie 选手，先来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威武总展选手 Rookie。好，欢迎 Rookie 选手，终于在这个赛季稳稳当当、快速的拿下了一个2-0，说说感觉吧。就是我们好第一个2-0还是打的是RNG，这种感觉蛮好的。然后我们最近也能看得出我们在就不停的进步。然后今天总体来说，大家都挺蛮好的。那在赛前的时候，咖哥其实在采访里也说到了，最想遇到的对手就是 RNG 嘛。那在这场比赛之前有没有做什么互动，或者说这场比赛之前做了什么特别的准备吗？卡莎就是后台跟我说，他采访是这么说的，但是他其实打 RNG 没什么感觉。然后就今天你让我问他你什么感觉，他说还好。就算是攻克了一个比较强劲的一个对手，那今天的第一局比赛来说一说，中期的时候，其实前期你们都是有优势的嘛。中期通过一波，就是你们在拆上塔的时候，突然在野区集结了一波零换三的一个团战，那波是为什么突然集结的呢？那波我太猛了，只能这么说。哦，主要是发条前期也拿到了一个单杀，所以装备的优势也是累积的比较快的。那之后都算是比较平稳的，但在上高地的时候好像遇到了一点困难，被一波一换四嘛，后面就只能一直磨对面的就是水晶，然后呢也没有成功的去拆掉，好几波都在高地上面。那之后你们是怎么去拉扯的？其实那波打完我就跟大家说，就是我们在角色上就打就是很有问题，我们没必要就一直想着急把那个基地点掉，我就慢慢打前排，然后把这 C 位打的话，我们就应该就是跟着兵线一起去点塔就完事儿。但是我们那波是大家都着急了，所以就必须就一个基地在那儿嘛，所以大家都想去点一下，那结果一直被就对面双 C 收割，我就蛮难受的。后面就是聊天之后，我们就改过来了。那最后我觉得也是，就是这个节目效果应该是拉满了的，因为当时是要准备争取远古龙了嘛，然后看到咖哥蹲在那个草里蹲了大概5波兵线的样子，后面你们是怎么决定那个 timing， 我就卡萨要开个疾跑去对面基地了呢？只能说卡萨这名选手就挺，就一个打野来说脑子比较聪明嘛，然后还是觉得他想法比较好嘛。然后内部的话可能是兵线正好过去了，这样的话对面也看不到他整体的就具体的位置，然后就等到最后把那几点掉。所以卡哥还是非常非常冷静的。那第二局的时候感觉你们的团战都是打得非常的漂亮的，有一波是在小龙处的时候，当时好像是大家一起集结的情况嘛，然后你们通过一波大获全胜，那一波是怎么去打的呢？只能说对面就打得着急嘛，就人马就没开大招，直接被我们双 C 收割了，就这一波他们就没法打，然后就我们就是平静心态慢慢去打，就这种感觉。那最后一波呢，因为当时是在高地上面，小明一个怪勾嘛，勾到了 Fortig 的一个情况，然后他们打赢了一波团战，然后最后你们在中路突然找到一个绝佳的机会踹回了 Gala， 就那一波你们是怎么去找那个机会的呢？因为当时 PP 杠的是先被击杀了嘛。是最后一波是吧？可能是就是还是觉得能打得过，就没什么其他的感觉，就大家都是哎，这波失误了，
沙巴在就沙子在有。今天呢也是我们 Rich 哥的生日嘛，今天的表现好像也是非常非常 C 的，第二把选出刀妹，感觉有点无人可挡的感觉，有什么生日祝福要送给他吗？哦，好像作为一个电竞选手来说，生日祝生日好像没什么感觉。然后其实第二把总体来说他刀妹就发挥得非常出色，说实话没有披黄的五杀的话，估计他有机会争 MVP， 哎，有点可惜了吧，就还是祝瑞奇生日快乐。但是能在生日拿到一个攻克强敌的胜利，像瑞奇也是非常开心的。好，也谢谢 Rookie 来到我们赛后采访的环节，接下来让我们进一步。